可能成为杰出人才。这个话研究的太好了。反过来说，怎么成为培养杰出人才啊？我们校长、我们老师、我们家长读经典，是吧？反过来就这样嘛，简单介绍，怎么成为杰出人才？读经典。第4个观点，你看他说的太好了，要使脑部发展，目前最重要也最具挑战性的工作，就是提早教文字。现在我们呢，大陆的教育啊，过去我们教了都教错了，教教育学，教了几十年教育学、心理学，讲幼儿不能识字，识字要到小学去，是吧？现在教育局都是这样的，教育部都是这么规定的。如果你这个幼儿教识字，就要查封你这个幼儿园，是吧？要处理你这个幼儿园园长。实际上我们没有很好研究的，他只是统一制定了一个政策，过去有些政策没研究透的，是吧？没真正以教育学、心理学、生理学儿童的年龄特征做基础的政策，有些没有真正不是人性化、真正人性化的政策，所以我们要反思的。你看他是提出来，因为这是能改变个人，也能改变世界的一种革命性的教育方式。他用了革命性的教育方式，是吧？所以我们呢，好好的研究教育家、心理学家对于经典阅读的理论一定要掌握。我只把你们介绍了8个人，是吧？你讲3个心理学家，你就把教育局长就吓住了，是吧？他就再也不讲了。现在新的2个嘛，一个是国家政策嘛，总书记说了，总理说了，要不要搞？第2个教育学家、心理学家说了，你讲世界上除了这2个，还有哪个最大？是吧？一个是政治上最大的人物，一个是心理学、教育学的最权威的人，说了都能够搞了，并且好得不得了，所以我们大家要这样去说服大家。骨干教师啊，最重要的要把理论体系搞好。好，这个熊老师的我就不介绍了啊。第5讲，传统文化经典教育的实践篇，实践。下面就讲怎么做了，是吧？前面是讲理论了、政策了、基础了，要掌握的应该了解的形式、了解的政策。作为一个经典骨干教师，要掌握的基本的基础知识，经典教育基础知识。第4个我讲了的，前面要掌握基本的理论，教育学家、心理学家的研究的成果。第5，怎么去做？怎么做？我想讲这几个内容啊。第一个，经典文化、经典教育，我认为要开展5大内容。我是主张5大内容。现在我们有一些地方推广经典教育，就只要学生读经典。我讲读经典，这是主要的，这是核心的，重中之重的，叫做经典诗文。经典诗文，这是核心，这是重点。第2，我主张要进行经典音乐教育。孔子的教育，他反反复复强调，一定要进行乐教。大家记住啊，乐教就音乐的教育。孔子主张礼乐不分家，必须礼和乐要同时教育。你看孔子啊，3个月不知肉味，
他的音乐思想有一个乐记，中国有一部乐记，你们学过吗？乐经已经失传了，找不到了，不知道现在还藏在哪个地方。四书六经吗？就掉了一经了，乐经掉了，现在还没找到，是吧？后面呢，我们后人补写了一个东西，叫做乐记，音乐继续音乐思想、音乐教育的一个文章，叫做乐记。乐记读过吗？啊，你们大家要好好读读乐记，是吧？那么要把乐记好好读读，对中国音乐教育的深刻阐述。啊，我们专门一个老师，啊，李元老师专门研究乐记。我给他的任务就不要研究其他的，他就专门只讲乐记。啊，今后大家有时间培训，啊，也来参加，我们可以专门讲乐记，是吧？一步一步经典讲。第一，我们经典教育教师培训啊是2个层次，第一是理论培训，这一次叫理论培训；第二个方面培训叫做专业培训，那就一步一步经典讲培训。这样的大家去教，那就很轻松了，是吧？就教得很好了，是吧？那么经典音乐是什么呢？我们提出来这样几个内容：第一，要欣赏古琴，最好是教学生弹奏演奏古琴。这个如果要抓好啊，对中国人的素养的提升是非常好的东西。古琴是什么？国乐。大家要记住啊，我们音乐经典教师都不懂得什么叫国乐。国乐是什么？国乐就是古琴，古琴就是国乐。我们中国的所有音乐全部从古琴发展出来的。二胡啊，什么音乐，整个的音乐就是从古琴诞生的。古琴也称七弦琴，7根弦也叫七弦琴，7根弦，二胡2根弦，是吧？我们就讲哆来乐、嗦拉乐，是吧？就只有2根弦。古筝也是从古琴发展出来的。那么古琴谁发明的呢？现在呀，2个人基本是肯定的。第一，做八卦的伏羲，据说是伏羲发明的，是吧？所以伏羲呀，做八卦，这个是真的是，现在全世界我看，不管哪个思想家、文学家、教育家、科学家，能够超出伏羲这种思想的，全世界还没有。我们老祖宗，我告诉你，这个伏羲呢，现在大家都在争论。一个讲是甘肃的，是吧？这个是国家江泽民同志当总书记，这个都提到词了。尤其讲河南的，最近我们在研究啊，伏羲是我们湖南的。啊，我鄙人现在担任伏羲古籍研究中心的主任。啊，在哪里呢？在我们怀化的茄江，已经把伏羲家族的故居都发掘出来了，并且出土了大量的文物，国家文物局来界定了。我们马上出1本书，大概下个月就出来了，第1本书，准备把伏羲这个故居啊全部恢复。哎呀，漂亮的不得了啊！你看伏羲
伏羲讲发明古琴只能全说，因为没有记载呀。哪个记载？第二个认为古琴谁发明的？舜帝。舜帝知道吗？尧舜禹汤，是吧？老子、周公、老子、孔子，这是中国的圣人，老祖先了。舜帝在哪里发明的呢？哎，在我们湖南。哎，这就不是，这个就基本有记载了。为什么？舜帝的活动主要是在湖南，并且他的墓就葬在我们湖南的永州，舜帝陵就在湖南永州的临沂县。炎帝、炎黄呢，子孙呢，炎帝的墓也在葬在我们湖南的株洲炎帝县，是吧？伏羲，我们这个把它现在应该是没问题了。我们认为，在湖南出生，死到甘肃，这个我们现在的初步结论是这样的。他墓在甘肃了，伏羲的墓在甘肃，这个是真的，是吧？我出生在我们湖南啦，哎，那么我们湖南首先还是湖南的光荣啊，是吧？哎，好不好啊？好，还有一个我。